Poi la rappresentante della Slovenia. Next to skate representing Slovenia, Teodora Postic. 好，下面出场的是斯洛文尼亚选手波斯提克，这是他第四次参加世锦赛了，前面的三次都没有能够滑进自由滑，名次都是排在30到40位这么一个名次，在上一个月的温哥华冬奥会上获得第27名。斯洛文尼亚选手波斯提克很遗憾，这一套短节目摔了两次。那么对他来说呢，就是其实在第七、第八组上场的选手，尤其是第七组上场的选手，他们主要的目标就是要争取滑进前24，进入后面的自由滑。那么刘燕呢，滑完了以后是排在第四的，在刘燕后面还有20位选手将要上场，所以呢，我们就算后面的20位选手都能滑得比刘燕好，那么刘燕也能够顺利地拿到这个自由滑的名额了。但显然在刘燕后面的选手并不是每一个人都滑得那么好的，比如斯洛文尼亚的波斯提克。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他做的
点跳 ，South 三周季后赛点兵两周，他也是第一跳跌倒之后，后面一个两周跳落下了，不过他在第二个单跳当中补上。在直线步当中的跌倒有一些匪夷所思，因为很少在步法当中跌倒，当然也有，就是滑的时候觉得重心没有控制的那么好。这也能体现出就是在步法当中跌倒或者滑行的速度在步法当中比较慢，也是一个滑行技术欠缺的表现。因为我们知道滑行技术好的时候呢，它能够很轻松地利用这个重心的变化来辨认。The first place for Teodora Postic from Slovenia. Il punteggio, prego. 40-20. L'atleta. 计时分只有23.64，节目内容分18.56，跌倒两次，自由化成绩40.20分，目前排在第15位。Thank you.